这是一个落魄王子整天沉迷钓鱼无心复国的故事。什么我家炸了，等我先把这条鱼钓上来再说。这位王子与女儿失踪，父亲沉迷赌博的杰洛特，以及老婆被杀儿子被拐，父亲沉迷捡垃圾的辐射4，有着异曲同工之妙。而在18年，这款游戏可是号称10年磨一剑的开放世界大作。在它发售前为其预热的 CG 电影《那块魔法水晶》，国王雷吉斯能够凭借祖传的光耀之戒操纵水晶内强大的魔力，以此来守护路西斯王国。而另一个向往极端的尼弗海姆帝国则凭借手握真理的机械魔导兵以及操控无数名为史骸的怪物横扫了周边大部分国家。只有路西斯王国还能依靠水晶制造一片笼罩王都的魔法之墙，才能勉强抵御来自帝国的侵略。在与帝国僵持的期间，由于路西斯王国的脑壳痛王子诺克不知情的露娜却还是来到了王都，这就说明了有人走漏风声。那名前去接应公主的王者之剑成员想必也遭遇了不测。就在签署和平协议当天，露娜公主被帝国囚禁了起来。负责公主安全的王者之剑成员尼克斯很快就发现了不对劲，于是尼克斯立即前去找到了国王。雷吉斯本就因为当年的事对露娜一家心有愧疚，在得知这个消息后，他立即让尼克斯带着王者之剑前去营救，但殊不知他们早已跳进了帝国的圈套。原来部分王者之剑成员早已叛变。就在尼克斯救出露娜的同时，帝国是一众先王像看小丑似的废掉了瑞布斯戴戒指的左臂，光耀之戒也回到了雷吉斯的手中。与此同时，露娜公主也在尼克斯的保护下来到了这里，她也暂时顾不上哥哥瑞布斯，赶紧搀扶起雷吉斯逃离这里。尼克斯开不了风铃之力，只能与国王和露娜狼狈的逃进了电梯之中。见事已至此，雷吉斯国王嘱托露娜前往水都奥尔提西，在那里与诺克提斯王子见面，愿重建路西斯王国。在将光耀之戒交给露娜后，雷吉斯毅然决然的选择留下来，为二人逃跑争取时间。奈何雷吉斯终究年事已高，他很快就命丧帝国大将格拉夫卡之手。此时的王都早已被大量的帝国士兵占领，尼克斯只能带着露娜不断向着王都外逃去。在逃跑的路上，尼克斯本想求助王者之剑，却没料到帝国大将格拉夫卡。回到签署和平协议之前，国王雷吉斯让诺克提斯前往水都奥尔提西与露娜公主完成婚约。与之同行的还有3位好友，分别是能够做饭还能出谋划策的眼镜伊格尼斯，外号王之盾的保安队长古拉迪欧斯，以及酷爱拍照的戏份组长黄毛普隆普特。临别前，雷吉斯还意味深长地告诉王子，作为他雷吉斯的儿子，一定要时刻挺起胸膛。就这样，一行4人坐上王室全款拿下的豪车雷加利亚，刚出王都不久便抛锚在了路上。无奈之下，他们只能推车前往最近的垂头沙据点进行维修。恰好修车厂的老板就是国王雷吉斯曾经的老战友西德，不过此时的西德老爷子已经退休，修车还得找他的孙女西德尼。不得不说，西德尼虽然看似年纪轻轻，但他修车的技术是真的很顶，修的那是又大又圆。奈何这一次出门，诺克提斯向他爹就要了38万8的彩礼，想要前往水都，估计还得凑个12万2的路费。见维修费用不太够，他只能让西德尼看在老辈子的交情上，借他个10几20万应个急。西德尼一听，瞬间明白了雷吉斯国王的用意，原来国王是想借此机会让诺克提斯感受一下生活的艰辛。借钱肯定是没戏了，修车费肯定也得靠王子自己去接狩猎委托偿还。好在诺克提斯还有3位保姆级同伙，用不着他亲自动手，3位好友便替他完成了狩猎委托。维修费一到位，豪车雷加利亚也焕然一新。4人在车前来了一张合影，毕竟这次出行不能太过张扬，所以他们为豪车换上了低调的土豪金。在依依不舍地与西德尼告别后，4人继续踏上旅程。途中，露娜公主身边的小狗安博拉还将2人用作联系的情书交给了诺克提斯。他们从小时候开始都是用这种方式进行联系。此时露娜也即将启程前往水都奥尔提西。想到这里，诺克提斯迫不及待地回复了公主露娜一个表情包，以此来表达自己的爱意。之后4人欣赏着沿途的风景，一路来到了海边的度假中心。这里还有着王子最爱的钓鱼项目，毕竟以脑壳痛王子的家庭条件，要是打个中窝，海里的鱼都以为是朝廷的赈灾粮拨下来了。就在4人进入度假中心的时候，不愿透露姓名的亚丹却突然出现在这里，并告诉他们前往水都的船只暂时停运。在看着眼前这个奇怪的人离开后，疲惫的诺克提斯索性也就留在度假中心夜钓一晚。也正是这一晚，王都被帝国侵略，国王雷吉斯被杀害，尼克斯用自己的生命让露娜公主得以逃出王都。好在这一晚，诺克提斯也钓到了不少大货。4日清晨，眼镜伊格尼斯带来了王都沦陷、国王雷吉斯死亡的报道。毕竟诺克提斯才刚满18岁，面对如此噩耗，他的脑子瞬间一片空白。于是3个同伙提议立即赶回王都，但前往王都的路早已被帝国大规模生产的魔导兵占据，他们只能来到一处小山丘，远远地看向早已硝烟四起的王都，并且还有庞大的帝国飞艇正在陆续飞向王都。此时不死将军科尔也打来电话，确认了国王已经遇害的消息，并让他们赶紧前往垂头沙会合。回到垂头沙以后，西德老爷子向他们讲述了王都沦陷的经过。看着老爷子与雷吉斯当年的合影，或许他们想要再次相聚，就得去另一个世界了。之后在西德老爷子的指引下，他们前往王之墓地与科尔将军会合。如今国王已死，诺克提斯自然也继承了国王的使命，为此他必须寻求更强大的力量。而在历代先王的王之墓地内，诺克提斯只要接触灵魂棺材板，他就能获得王族之力，其中蕴藏着强大的武器幻影剑。为了夺回被帝国抢走的水晶，为了积攒能与帝国对抗的资本，诺克提斯也将踏上收集王族之力的旅程。而帝国自然也不会轻易的放过他和露娜公主，因为露娜不仅是代涅布莱王国的公主，还是一位可以和神明交流的神使，她能够与神明缔结誓约，将属于神的力量赋予路西斯王国的真王。所以帝国也在害怕这位落魄王子依靠神的力量逆风翻盘。回到脑壳洞王子这边，由于暂时无法前往水
都，四人决定前往雷斯特尔姆，与古拉迪欧斯的妹妹伊丽丝会合。带着国破家亡的仇恨以及对未来的迷茫，诺克提斯一路上钓了好几天的鱼。在经过陆行鸟驿站的时候，诺克提斯更是大手一挥，包下了陆行鸟驿站。不得不说，陆行鸟确实好用，有了这玩意儿，他们在野外探索再也不用为迷路而烦恼。四人上车睡觉，下车拍照，一路上欢声笑语。在三位狐朋狗友的陪伴下，诺克提斯也不再那么悲观，区区国破家亡，杀父之仇而已，何足挂齿。很快，他们便在雷斯特尔姆见到了古拉迪欧斯的妹妹伊丽丝。伊丽丝在见到诺克提斯后，显得非常高兴，不仅与诺克提斯促膝长谈了一整夜，还在第二天带着他一同前往城里散步。尽管伊丽丝一直都很喜欢诺克提斯这个大哥哥，可碍于落魄王子财力不够，伊丽丝也只能点到为止。似乎是反派都快看不下去整天游手好闲的诺克提斯，所以当他来到雷斯特尔姆不久后，经常会在脑海里看到一个巨人出现在卡提斯大盆地。而之前那个神经兮兮的亚丹也再次出现。亚丹似乎知道诺克提斯的身份，还声称他看到的幻象正是巨神在呼唤国王。如果想要知道缘由，那么就跟着他一探便知。毕竟他们可是有4个人，要是亚丹图谋不轨，那么就让他感受一下什么叫难上加难。于是4人一路跟随亚丹来到了卡提斯大盆地。意外的是，他们在这里发现了初代路西斯国王夜叉王的墓地，并获取了其中的幻影剑。下一刻，大地开始震颤，远古巨神泰坦缓缓地出现在了众人的眼前，但泰坦却对诺克提斯发动了攻击。与此同时，帝国士兵也来到了盆地中。无可奈何之下，诺克提斯只能开启幻影剑。硬刚如同山岳般大小的泰坦，在幻影剑变幻莫测的攻击下，泰坦根本无法触碰到诺克提斯分毫。再加上3位好友的配合，他们一时打碎了泰坦的左臂，同时还看见了露娜公主曾与泰坦缔结誓约的回忆。诺克提斯也因此获得了能够召唤远古巨神泰坦的力量。由于战斗的波及，整个盆地也即将崩毁。千钧一发的时刻，之前那个亚丹竟然乘坐帝国的飞艇前来接应。4人这时才明白，原来这个亚丹就是帝国的宰相。尽管不知道亚丹为何要这样帮他们，但他们目前也别无选择。之后，在帝国飞艇的护送下，4人被放在了陆行鸟驿站，而留在盆地的豪车雷加利亚也不见了踪影。就在失去了代步工具的4人一筹莫展之际，甘蒂亚娜竟然出现。她是神的差役，也是神话中辅佐神使的存在。甘蒂亚娜告诉诺克提斯，露娜公主已经和雷神拉姆缔结誓约，并且携带光耀之戒，先一步抵达了水都奥尔提西。想到这一路都是露娜在默默的付出，诺克提斯立即抓紧时间前往附近的森林之中，找到了3处蕴藏有雷神之力的石碑，成功获得了能够召唤雷神的力量。如今的诺克提斯杀鸡焉用牛刀，在独有的风灵之力加持下，根本不需要他亲自动手，凭借能够随意召唤泰坦和雷神的能力，4人在野外可以说是横着走，几乎都是一路平推。此时西德尼也打来电话，原来豪车雷加利亚已经被帝国偷到了他们的军事基地。为了试一试雷神的力量，他们骑上陆行鸟，一路畅通无阻，驰骋在这片广袤的天地之间。他们很快便趁着夜色，大摇大摆地潜入了基地之内。在发现豪车的位置后，诺克提斯立即召唤雷神拉姆。只见一位年迈的老者随手便将诺克提斯握在手中。所有帝国士兵和他们的巨型兵器在顷刻间化为乌有。可当4人准备驾车继续自由行的时候，待涅不来的王子，也就是露娜的哥哥瑞布斯竟然出现。他那因带上光耀之戒而被没收的左臂，也换上了全新的机械臂。本就对国王雷吉斯充满恨意的瑞布斯，在见到诺克提斯那一刻，心中更是嗤之以鼻。他怎么也想不到，被历代先王所认可的人，竟然是如此的幼稚和愚蠢。一旁的古拉迪欧斯本想上前制止，但他怎么也想不到，瑞布斯仅凭单手便将自己压得抬不起头。就在双方剑拔弩张的时候，帝国宰相亚丹竟然又来打起了圆场，并且表示他也会前往水都去见一见守护在那里的水神利维坦。随后4人回到了雷斯特尔姆，与伊丽丝会合。为了前往水都，他们决定前往卡埃姆海峡的港口，据说那里还留有国王雷吉斯留下的游艇。在休整了数天后，他们带上伊丽丝，一行5人前往海峡乘船。伊丽丝的天真可爱让这一路充满了欢声笑语，众人没事拍拍照，遇见帝国士兵或者野外的怪物，诺克提斯也会召唤出雷神老爷子清场。如此帅气的招式让伊丽丝恨不得立马以身相许。期间他们还遇见了一个英姿飒爽的女龙骑阿拉尼亚。尽管阿拉尼亚属于帝国一方，但丝毫不影响诺克提斯想要睁开眼看世界的想法。有机会他一定要与这位女龙骑来一段精彩刺激的冒险。欢乐的时光总是短暂的，5人很快便来到了卡埃姆海峡。此时西德尼与西德老爷子也早就先一步前来帮助他们修理豪华游艇。就在修理游艇的期间，古拉迪欧斯因为之前与瑞布斯的交手，让他感受到了自己的弱小。为了获取足够保护王子的力量，他前去找到了科尔将军。在科尔将军的帮助下，古拉迪欧斯前往了剑圣吉尔加美什的藏身地，并在这里接受了剑圣的试炼。凭借视死如归的决心，古拉迪欧斯一路斩杀各种怪物，终于领悟到了风之一刀斩。就连剑圣都不由感叹，自己1000年的苦修还不如年轻人丁一下来的痛快。相比于古拉迪欧斯的艰辛，诺克提斯这边可以说是走了桃花运。为了收集维修游艇的材料，他们开始了四处奔波。出乎意料的是，他们竟然再次遇见了亚丹，就连当时偶遇的女龙骑阿拉尼亚竟然也在这里。得知诺克提斯有难处，亚丹毫不犹豫安排女龙骑帮助他们一起探索遗迹，寻找维修需要的材料。有了女龙骑的帮助，他们这一路上充满了欢声笑语。女龙骑人也非常的好玩，非常的漂亮。要不是亚丹是帝国的宰相，诺克提斯都
都以为祖宗显灵了。不久后，前往水都奥尔提西的游艇维修完毕，古拉迪欧斯也学成归来，众人也到了告别的时候。为了感谢这一路上帮助过他们的朋友，众人一起留下了一张合影。随后，四人在伊利斯不舍的目光下，满面春风的乘坐皇家豪华游艇前往了水都奥尔提西。穿过一座供船只通行的水渠，水都绝美的风景赫然出现在了众人的眼前。宏伟精致的建筑群落以及散落在城市各处的人造瀑布，形成了水都奥尔提西独有的风景线。或许也只有天空之城哥伦比亚才能与之媲美。为了尽可能低调行事，诺克提斯换上了更具隐蔽性的服装，以便能够完美的融入到周围的人群之中。经过一番打探，他们得知露娜公主正准备在水都举行与水神利维坦缔结誓约的仪式。时间很快便来到了水神召唤仪式当天，诺克提斯不动声色，完美的隐匿在人群之中。时隔12年，他终于再次见到了心仪的公主。可碍于大庭广众之下，二人只能通过眼神交流来表达双方的相思之情。随着露娜来到高台之上，希望水神能与自己缔结誓约，将神的力量赐予诺克提斯。水神那庞大无比的身躯也从海里一跃而起，可水神的眼里充满了对人类的不屑和蔑视。面对高傲的水神，露娜丝毫不惧，直接释放出一阵金光，将试图攻击自己的水神弹开。被激怒的水神当即释放了数百米高的巨浪，准备将整个水都淹没。此时诺克提斯也明白，靠吃软饭已经不行了，只有自己打服了水神，才能获得他的力量。在黄毛普隆普特的接应下，诺克提斯顺利接近了庞大的水神，战斗也在此刻正式打响。只见诺克提斯利用幻影剑的瞬移功能，不断在空中闪转腾挪，攻击犹如暴风骤雨一般，不断刮在水神的身躯上。但水神可以失误无数次，诺克提斯却只能失误一次。很快，诺克提斯就被水神拍晕在地，不省人事。见到这一幕，露娜本想上前把光耀之戒交给诺克提斯，但这时一直帮助他们的宰相亚丹竟然直接将匕首刺进了露娜的身体之中，随即便扬长而去。尽管身负重伤，露娜也没有放弃，她使用了自己最后的力量，将所有王之墓地中属于历代先王的力量全部汇聚到了诺克提斯的身上。在历代先王的加持下，诺克提斯傲然地悬浮在天空之上，身边浮现出了13把曾属于历代先王的武器。此时的诺克提斯强得可怕，随手一击便能斩断水神的翅膀，无数幻影剑对着水神便展开了外科手术式打击。在诺克提斯的最后一击之下，水神利维坦就像一条黄鳝一样被开膛破肚。诺克提斯也终于获得了水神的力量，但他也因此陷入昏迷。然而铺天盖地的海啸却并未退去，千钧一发的时刻，巨神泰坦挡在了二人的身前，并且释放出大量的岩石，成功化解了海啸。然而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大量的帝国飞艇也趁机包围了上来。泰坦为了保护诺克提斯和露娜，只能拼命阻拦帝国的攻势。而在眼镜伊格尼斯这边，同样也在向着诺克提斯的方向赶去。可中途他却遇见了露娜的哥哥瑞布斯。尽管瑞布斯在为帝国做事，但他始终还是在乎自己的妹妹，所以在见到与自己目的一致的伊格尼斯后，瑞布斯那是说反就反，立即选择和伊格尼斯合作。可当二人赶到之时，却还是晚了一步。露娜早已失去了生命，瑞布斯抱着死去的妹妹，心中无比的悲愤。身为神使的露娜，为了诺克提斯，即便付出生命，他也从未后悔过。然而亚丹却不会善罢甘休，他带着帝国士兵赶来，不仅重伤了瑞布斯，还想杀死昏迷的诺克提斯。见到这一幕的伊格尼斯拼了命的挣脱了束缚，直到现在他都还记得，当年国王雷吉斯曾拜托过他一定要照顾好诺克提斯。从那一刻开始，他就已经将这位王子当做了自己的弟弟，所以他也会不惜一切代价保护诺克提斯。伊格尼斯毫不犹豫地戴上了光耀之戒。既然王者之剑成员尼克斯当初为了保护露娜，宁愿牺牲自己也要使用戒指的力量，那么他同样也能做到。伊格尼斯的决心让历代先王赐予了他短时间的力量，而代价就是双目失明。依靠这股力量，伊格尼斯成功击退了亚丹，随后便瘫倒在了诺克提斯身边。一旁恢复过来的瑞布斯则被伊格尼斯的觉悟所感动，心态也逐渐发生了变化。而此时昏迷中的诺克提斯也在梦里与露娜做出了最后的道别。ここにいらしたんですね。ルーナも。もう一度お会いできるなんて、思ってもみませんでした。え？どうして？私は、もう、カンナギの使命を終えたから。終わっても、一緒にいられるでしょ？神々は、ノクティス様の力を認めました。そして指輪も、あなたの手に戻ります。皆さんのところへ戻られたら、テネブラエをお尋ねください。たくさんの花がノクティス様をお出迎えしますから。ルーナは？あなたが会いに来てくださったこと。私は、それだけで十分です。なんで、僕は、
を助けたかったのに。もし、心細くなってしまったら、私を思い出してください。これからは、少しだけ離れた場所から、あなたのことをお守りします。さようなら。ノクティス様。当诺克提斯再次醒来后，心中充满了无尽的悲伤与内疚。他永远的失去了自己心爱的女人。看着手里的光耀之戒，他意识到了自己的弱小。为了获取更多的力量，他们决定乘坐列车前往帝国首都，夺回被抢走的水晶。只要有了水晶和光耀之戒，他们就能重建被摧毁的家园。但这一系列遭遇却让诺克提斯意志消沉，不仅没有带上光耀之戒的勇气，就连鱼也不想钓了。在如此消极的氛围下，四人之间的氛围压抑到了极致。好在伊格尼斯用自己的决心表态，这才让剑拔弩张的气氛有所缓和。然而就在列车行进的路上，那个说翻脸就翻脸的亚丹竟然出现在了列车之上，夺妻之仇让诺克提斯瞬间失去了理智。就这样，他跑他追，他插翅难飞，大量帝国的士兵也包围了行驶中的列车。诺克提斯一路追着亚丹来到了车顶，正好看见亚丹拿枪指着黄毛。为了保护黄毛，他直接把亚丹推下了列车。但这一切不过是亚丹的障眼法而已，他推下去的竟然是黄毛。诺克提斯也被亚丹一枪托砸晕。当他醒来时，列车也即将抵达露娜的故乡戴涅布莱。考虑到车上还有其他乘客，他们只能暂时放弃黄毛，直到抵达戴涅布莱，他们才得以下车。在这里，他们再次遇见了女龙骑阿拉尼亚。此时戴涅布莱早已在帝国麾下的史骸攻击下沦为了一片废墟，女龙骑也早已脱离帝国，带着原来的佣兵部队救援这里的无辜百姓。在女龙骑的帮助下，列车上的乘客们得到了安置，三人得以继续向着帝国首都进发。就在他们途经冰神希瓦所处的极寒溪谷时，亚丹就像王子的私生饭一样又一次追了上来。但下一刻，之前那个神的差役甘迪亚娜竟然伴随着一阵刺骨的寒风出现，他仅仅只是在亚丹嘴唇上点了一下，便将其冻住不洗澡。原来甘迪亚娜就是冰神希瓦，他来此的目的也是为了履行与露娜的誓约，将冰神的力量赐予诺克提斯。此外，他还讲述起了这个世界的过去与现在。原来他们这个世界拥有着6位神的守护。起初冰神希瓦觉得人类虚伪且脆弱，根本就没有存在的必要，但炎神却不这么想，他相信人类的无限可能性，于是给予他们火种，使得人类繁荣昌盛了起来。冰神就这样被炎神吸引，成为了一对恋人。然而炎神却低估了人性的丑陋，当人类达到了一定高度后，他们就开始放下筷子骂娘，既然试图排挤6神的统治，这种忘恩负义的行为让炎神当场破防，我拿心教你，你拿尿教我啊。于是炎神是要将人类连同世界一起焚毁。为了守护炎神曾经相信的人类，冰神不得不与炎神战斗。就这样，6神与人类之间陷入了混战，最终整个世界伤痕累累。而在6神沉睡的时间里，炎神却不知为何变成了史骸。当冰神苏醒后，本想解放炎神，但却被帝国阻止，丧失了力量。由于帝国想依靠史骸统治世界，加上史骸在夜间会变得更强，所以帝国打算将整个世界都笼罩进黑暗之中。而冰神之所以帮助诺克提斯，是因为冰神曾与年幼的露娜相遇，他被露娜坚强且温暖的内心所感动，所以很早就与露娜缔结了誓约。得知了事情的经过，诺克提斯竟然再次看见了露娜留下的残影。为了不辜负心爱之人的期待，诺克提斯终于振作了起来。看着眼前被冰冻的亚丹，诺克提斯毫不犹豫地打碎了他的身躯，但亚丹却并未死去，反而是完好无损地再次出现。原来亚丹是想死都死不了的存在。他随手拿出了黄毛的手枪，并挑逗起诺克提斯，如果想要救出黄毛，拿回水晶，就得继续前往帝国首都，他会在那里静候王子到来。至于黄毛为何会被抓起来，时间就得回到他被推下火车那一刻。为了追上同伴的步伐，黄毛一路顶着冰天雪地，在艰难地行进了数日后，还是被帝国士兵发现，并被带到了帝国的魔导兵生产基地。在这里，黄毛意外得知了自己的身世。原来帝国的极端科学家瓦斯戴尔为了实现魔导兵的量产，竟然用自己的基因培育出了数百万的人造人，并将这些人造人史骸化，这才有了源源不断的魔导兵。而黄毛正是这几百万个人造人的其中之一，只因在他小时候有幸被国王路西斯顺回了王都，这才能够安然无恙的长大。所以严格来说，黄毛还得叫这位极端科学家一声老父亲。为了能够得到凌驾于一切之上的力量，极端科学家甚至将自身史骸化，从而转变成了所谓的不灭者。关键时刻，女龙骑阿拉尼亚从天而降，发现黄毛这个老熟人后，便立即带着他逃出了基地。之后二人找了一处山洞休息。黄毛因为自己是帝国人造人的身世，觉得自己已经没脸再去见王子了。见黄毛如此颓废，女龙骑直接翻身骑到了黄毛身上，狠狠地奖励了一下自我怀疑的黄毛。聞いてりゃうじうじと。だったらどうする？人からどう思われるかが怖い？自分がどうしたいかわからない？そんなの死んでるのと同じだね。
誰に何を言われようが関係ない。自分が信じるものくらい、自分で決めな。明日、私は新型を倒しに行く。あとは勝手にさせてもらうよ。第二天，被骂醒的黄毛也决定和女龙骑一起去跟自己的过去做个了断。就这样，漂亮的女龙骑坐上了黄毛的鬼火，二人凭借过人的身手，将魔导兵生产基地彻底摧毁，就连极端科学家转化的不灭者也倒在了黄毛的重机枪火力覆盖下。有了这一次的经历，黄毛重新找回了自信。在依依不舍的告别女龙骑后，他便继续向着帝国首都赶去。但这一切都被亚丹看在了眼里。黄毛没出去多远，就被亚丹抓回了帝都。这也就解释了亚丹为什么会有黄毛的手枪。回到诺克提斯这边，他们前进的路上也并不顺利，似乎是被什么东西影响，三人竟然失去了召唤武器的能力，就连几只像哥布林的尸骸他们都对付不了，只能前去驾驶豪车雷加利亚，并在敌人的火力覆盖下勉强冲进了帝国首都。但雷加利亚也因此彻底报废。对于诺克提斯来说，这辆豪车既是父亲雷吉斯送给自己的礼物，也代表了父亲这一路的陪伴和福无双至，祸不单行。还没走两步，三人就被倒塌的残骸隔开，诺克提斯只能独自前行，古拉迪欧斯则与伊格尼斯继续深入。很快他们再次遇见了亚丹，亚丹随手便让他们恢复了召唤武器的能力。原来帝国当初为了针对魔法墙，早就研制出了电波干扰装置，甚至用这个装置抑制过王者之间的瞬移和魔法。随着深入帝国首都，他们发现这里曾遭遇过巨大的变故，并且还从留下的视频记录中见到了不可思议的一幕：帝国的皇帝竟然正在史骸化。而在一旁的瑞布斯想法也早已改变，他现在觉得或许只有诺克提斯才有资格成为真王。闻听此言，帝国皇帝立即将瑞布斯打成了重伤。当瑞布斯好不容易缓过来，竟然发现诺克提斯出现在了这里。出于对真王的认可，瑞布斯本想把属于国王雷吉斯的剑交给他，但眼前的诺克提斯却是亚丹假扮的。随着亚丹手起刀落，这位曾被仇恨蒙蔽了双眼的大舅哥生命就此走到了尽头。回到诺克提斯这边，失去了魔力，就连哥布林史骸都能扇他2巴掌。一无所有的诺克提斯只能强忍内心的抗拒感，戴上了只有正统王室才能戴上的光耀之戒。这枚戒指也展现出了它的可怕之处。通过戒指，诺克提斯能够吸干对方的生命力，甚至还能够造成大范围的空间扭曲，将身处其中的一切生命吸进黑洞一样的空间内。而在前进的路上，他看见了死在亚丹手里的大舅哥瑞布斯。至于帝国皇帝，也早已被史骸化，变成了一只彻头彻尾的怪物。看来这一切的始作俑者都是亚丹。饶是强如尼弗海姆帝国，在亚丹手里也如同玩物一般，随时可以毁掉。可他为什么一步一步的引导诺克提斯来到这里，却是不得而知。在光耀之戒如同清场一般的攻击下，诺克提斯很快便与同伴会合，并且救出了被关押在这里的黄毛。由于之前女龙骑的鼓励，再加上摧毁魔导兵基地，解开了心结的黄毛，在见到3位同伴后，当即说出了自己的身世。本以为会受到同伴的质疑，但他们对黄毛的出身却根本不在意，毕竟自己打心底认同的狐朋狗友，又怎么会去怀疑他的出身呢？做兄弟在心中。历经波折，4人再次结伴而行。就在他们距离被夺走的水晶仅1步之遥的时候，亚丹竟然将大舅哥瑞布斯史骸化，带着对大舅哥最后的尊重，兄弟4人群起而攻之，大舅哥也终于得到了解脱。可随之而来的竟然是无数的史骸，就算诺克提斯开启了全屏秒杀，也还是会有源源不断的史骸出现。无奈之下，3位同伴只能选择留下来，为诺克提斯争取时间。带着势必取回水晶的决心，诺克提斯独自来到了水晶面前。可就在他触碰到水晶那一刻，身体竟也无法移动分毫。而亚丹则悠哉悠哉地走了出来，并道出了自己的身世和他真正的目的。一切还得从2000年前说起。在那个时代，一场由寄生虫传播的可怕瘟疫席卷了全世界，被感染的人都会变成一种名为史骸的怪物。为了阻止史骸继续壮大，一个名为切拉姆的家族使用神赐予的力量，不断清除散布各地的史骸。而切拉姆家族也赢得了诸神的认可，于是诸神决定在切拉姆家族中选出史上第一个担任国王的人。国王的候选人则是一对亲兄弟，弟弟索姆努斯拥有极端的统治力，哥哥亚丹则是一个一心为百姓着想的大圣人，对王位根本没有丝毫兴趣。而神使艾拉便是负责传达神的旨意的人，艾拉同时也是亚丹的恋人。亚丹天生就有一种特殊能力，那便是能够吸收被感染者身上的瘟疫，并转移到自己身上。尽管瘟疫能够治愈，可亚丹终究个人能力有限，无法照顾到所有人。相比之下，弟弟索姆努斯的做法效率就要高出很多，那就是把染上瘟疫的人集中起来，统一物理销毁。就在诸神决定谁是国王人选，并传达给神使艾拉的时候，索姆努斯竟然从艾拉口中套取到了亚丹被选中为国王的消息。然而就在第2天，亚丹准备登上王位的时候，索姆努斯却声称自己才是被神选中的国王，甚至还诬陷亚丹是一名煽动民众的谋反者，并且不由分说提刀就砍。亚丹猝不及防之下被索姆努斯刺穿了胸膛。就在关键时刻，神使艾拉挡在了亚丹身前，失去心爱之人的痛苦让亚丹瞬间失去了理智，被他吸收的史骸之力随之迸发。人们见到亚丹的样子纷纷四散而逃，亚丹只能看向了王座之上的水晶，希望能够得到水晶的认可，将真相公之于众。可当亚丹触碰到水晶那一刻，他体内的史骸之力却导致水晶毫不留情地拒绝了他。至此以后，索姆努斯成为了路西斯王国的第1任国王，亚丹则因为史骸之力获得了不老不死的能力。但亚丹也被永远地关在了神隐岛，他对路西斯王国的仇恨也随着时间的流逝被深埋在了心
心底。一直到2000年后，尼弗海姆帝国的极端科学家瓦斯戴尔秘密潜入神隐岛，把囚禁了2000年的亚丹释放了出来。洛西斯王国很快就派亲卫队前来围剿。亚丹面对亲卫队的攻击，竟然无意之间将对方尸骸化，不但把人变成了尸骸，还获得了对方的记忆。饶是被囚禁了这么多年，亚丹内心都还是不愿伤害别人。当亚丹再次醒来，他已经身处帝国的魔导开发研究所，而极端科学家也正是看中了亚丹的尸骸之力，才冒险将之救了出来，希望能够通过亚丹的力量彻底毁灭洛西斯王国。可尽管知道陷害自己的弟弟索姆努斯所流传下来的洛西斯一族的血脉没有断绝，亚丹也还是没有复仇的打算。直到极端科学家带着亚丹看见了被冰封起来的炎神，极端科学家希望亚丹能够将炎神变成尸骸，一旦成功，那么亚丹就能获取炎神的记忆，从而接触人类无从得知的真理。恰好此时，洛西斯亲卫队潜入了设施内，想要尝试除掉亚丹，可战斗的波及导致设施损毁，从而让冰封的炎神再次苏醒。感觉自己被人类愚弄的炎神也立即对亚丹发动了攻击，亲卫队不死不休的追击，再加上炎神的欺人太甚，让亚丹再次使用了尸骸之力，炎神的记忆也随之被亚丹获取。直到这一刻，亚丹才知道，原来当初被选为国王的就是自己，并且亚丹还见到了艾拉的幻象。艾拉这才道出，他曾告诉过索姆努斯被选为国王的人是谁，这才导致索姆努斯找到机会欺骗所有人，夺走了本该属于亚丹的王位。愧疚不已的艾拉希望亚丹能够了结自己。就在亚丹犹豫之际，索姆努斯的幻象出现，强行抓着亚丹，将匕首刺进了艾拉体内。直到最后，索姆努斯都还在嘲讽亚丹，怪物终究是拯救不了任何人的。这一刻，积压在亚丹心中2000多年的仇恨彻底爆发。既然他无法让索姆努斯付出代价，那么他就不择手段，把索姆努斯一手建立起来的路西斯王国彻底毁灭。同时，亚丹也对所谓的神彻底失去了信仰。从此以后，亚丹帮助帝国推进关于尸骸的研究，成功量产了魔导兵，并借此功劳顺利坐上了宰相之位。这使得帝国与路西斯王国的平衡被打破，最终逼得路西斯王国只能躲在首都的魔法墙中苟延残喘。而当时的路西斯国王觉得愧对列祖列宗，最后只能郁郁而终，这才让年轻的雷吉斯得以继承王位。亚丹则更加的丧心病狂，他将尸骸扩散到了全世界，以夺取他人的记忆，搜集更多关于路西斯王国的情报。然而不知不觉中，他自己也被大量的记忆所影响，从此仿佛变成了另外一个人。饶是路西斯王国躲在魔法墙内，亚丹也没打算放过他们。在路西斯王国的建国纪念日，亚丹通过伪装，光明正大来到了王都的中心，并召唤出被他变成尸骸的炎神。在炎神的攻击下，首都的警卫根本没有丝毫反抗的余地。年轻的雷吉斯迫不得已之下，只能亲自出手。而亚丹此举就是为了逼得雷吉斯召唤出自己的弟弟索姆努斯，毕竟是老祖宗打玄孙。雷吉斯很快就被亚丹打晕了过去。随着光耀之界亮起，亚丹也终于得偿所愿，再次见到了索姆努斯。时隔2000年，兄弟二人再次大打出手。然而如今的索姆努斯面对的早已是彻底黑化，并且还有炎神相助的亚丹。仅仅只是片刻，他的灵魂就被逼了出来。见不敌亚丹，索姆努斯表示自己做的一切都是为了路西斯子民的未来，他不奢求亚丹的原谅，但还是要向亚丹道歉。说罢，索姆努斯的身影便缓缓消散。尽管大闹了王都，但亚丹却还是怒从心中起。他本想一剑了结雷吉斯，让路西斯王室断子绝孙，但下一刻数柄巨剑从天而降，将亚丹牢牢地困在其中。原来是剑神巴哈姆特降临了王都。剑神表示，亚丹的使命不是杀死路西斯国王，而是将黑暗扩散到全世界。因为终有一天，路西斯王国会诞生一位真王，真王会成为人类的希望，驱散黑暗，而亚丹就是祭品。在真王觉醒的那一刻，他将会集结历代先王的力量，将亚丹从命运中解放出来。到那个时候，王族的血脉将会彻底断绝，亚丹的复仇也会就此完结。说人话就是亚丹制造黑暗，真王觉醒驱散黑暗，而代价就是付出生命。对于亚丹来说，他本就活够了，相当于用自己的解脱来换取路西斯王室绝户，一切早已是命中注定。亚丹选择了顺从命运，即便自己只是个祭品而已。而他接下来的任务便是散播黑暗，指引真王觉醒。至此，时间也来到了诺克提斯触碰水晶那一刻，这也就解释了亚丹为什么会一边指引诺克提斯，一边杀害他身边的人，为的就是磨练和引导他觉醒。当三位同伴赶到时，诺克提斯已经被吸入了水晶之中。当他再次醒来，剑神巴哈姆特早已恭候多时。他告诉诺克提斯，现在所处的地方正是在圣石，也就是水晶之中。诺克提斯所要做的就是耗费漫长的时间，将圣石的所有力量积蓄在光耀之界中，形成真王之力。真王之力是除掉亚丹、驱散黑暗的唯一力量，但想要释放这种凌驾一切的力量，诺克提斯就得在王座上牺牲自己的生命。届时亚丹会被湮灭，世界将会重获光明。过往的一幕幕不断在诺克提斯脑海中浮现。为了拯救这个世界和自己所爱之人，那么牺牲自己或许也未尝不可。随着时间的流逝，诺克提斯也终于积攒出了真王之力。此时距离他进入水晶也已经过去了10年，诺克提斯的脸上也早已没有了以往的稚嫩，脸上的胡须尽显沧桑，但发型在经过了10年的磨练后，却依旧还是我发由我不由天。出山的诺克提斯很快便收到了同伴在锤头沙等待自己的信件。经过了尸骸肆虐的10年，如今整个世界都被黑暗所笼罩，并且遍布着大量的尸骸。好在诺克提斯随手便能召唤曾获得过的神力。雷神老爷子对诺克提斯那可是照顾有加，10次有8次都是他。就这样，诺克提斯再次回到了久违的锤头沙。4人组在经过了10年后又再一次重逢。古拉迪欧斯扎起了马尾
变。伊格尼斯做到了，即便双眼失明，也丝毫不影响他做菜，而黄毛的头发也越来越黄。既然众人齐聚，那么也是时候结束这场自由行了。四人重新站在了王都的街道之上，当年与父亲雷吉斯分别的场景，至今还历历在目。本想一鼓作气前往王座大厅，与亚丹做个了断，然而亚丹却有样学样，竟然造出了当初雷吉斯消耗生命也要维持的魔法墙。不仅如此，大量的使孩也包围了过来。不过这也让诺克提斯一路上收获的神之力，终于有了用武之地。今こそ、成績に選ばれし、真の王に力を。すべては、我らが王のために。星を覆う闇を払うため、カンナギの命により、我らの力をもって、いざ道を開かん。ルーナ、ありがとう。王よ。あとは、お願いします。随着魔法屏障破裂，四人得以进入王宫大门，而被使孩化的炎神也早已恭候多时。四人做好了全力以赴的准备，但所有攻击打在炎神身上，却还是像刮痧。但诺克提斯可是有专属技能，而这个技能就是摇人。
尽管炎神躲过了剑神的万剑归宗，但随着冰神被召唤出来，炎神也彻底没有了脾气。随着冰神的最后一吻，炎神终于得以解脱。随后四人继续向着王宫内深入，但历代国王的灵魂石像也被亚丹变成了尸骸，四人不得不挑战一位又一位先王。古拉迪欧斯一招双刀流先斩鬼王，黄毛修炼至大成的枪斗术让伏龙王明白什么叫时代变了。紧随而至的便是伊格尼斯投出的高爆弹，将初代路西斯国王夜叉王炸成重伤。四人找准机会齐心协力，终于将之击败。那么接下来就是到了面对亚丹进行最后决战的时刻了。进入王座大厅之前，洛克提斯想起了之前的旅行，于是他在古拉迪欧斯疑惑的目光下选出了一张照片作为纪念。做完这一切，四人也终于推开了大门。王座前吊着的人让洛克提斯无比气愤，他们分别是露娜公主、王者之剑尼克斯、国王雷吉斯以及帝国的国王。洛克提斯明白这只不过是亚丹搞心态的幻想而已，谁料亚丹抬手便让三位狐朋狗友晕了过去。看来还是只能由诺克提斯独自面对亚丹了。下一刻，二人来到街道之上，诺克提斯也不再隐藏，当即释放了真王之力，与亚丹在空中不断变换位置，场面可谓是神仙打架，凡人都不配看一眼那种。终归还是天选之王诺克提斯更胜一筹，亚丹的身体也随之飘散。但诺克提斯心里明白，亚丹并未真正死去，想要彻底终结这一切，还是得坐上王座，牺牲自己。三位同伴也在此刻赶了过来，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看着眼前一路陪伴自己的同伴们，诺克提斯向他们说出了当年离开王都父亲对自己说过的话，那就是要时刻挺起胸膛活下去。而接下来也到了真正分别的时候。帰ったよ。ちゃんと胸張ってさ。遅くなったけど、強くなった。ありがとな。ルーナ。みんな。親父。一緒に過ごせて、幸せだった。ルシスの王よ。集え！あとは任せろ。
随着亚丹获得死亡的解脱，诺克提斯的身体也连同光耀之戒缓缓消失在了这个世界上，一切的回忆仿佛都已经停留在了相机定格那一刻。尽管王子与公主那未完成的婚礼让人最是意难平，但说不定在另一个平行世界里，他们或许正在进行一场隆重的婚礼。我是修边狂魔，咱们下期再见。